好，换个心情来看热闹的画面。这个 JJ 林俊杰在情人节这天呢，第四度登台小巨蛋，不但请来了重量级的嘉宾，这五月天的阿信跟 Selina， 礼拜天的表演呢，甚至还会请到这个日本歌唱天后滨崎步，相当大手笔。而演唱会的现场呢 ，JJ 唱出一首首的情歌，搭配情人节的气氛，相当浪漫。他慢慢带走沉默。只是最后的承诺。一身白色西装从舞台中央缓缓升起， JJ 林俊杰以动人情歌开场，应景情人节，粉丝听得如痴如醉。只是美丽的独秀。JJ 第四度在小巨蛋开唱，这回他还请来了重量级嘉宾五月天的主唱阿信。两大天王现场合唱联手创作的《黑暗骑士》，让粉丝陷入疯狂。除了阿信，周日的演唱会嘉宾还找来了日本歌唱天后滨崎步助阵。这次演唱会林俊杰大手笔斥资5220万打造，加上台日天王天后助阵，林俊杰强势登台小巨蛋，宣告我回来了。小巨蛋，我回来了。演唱会后半段 ，JJ 自弹自唱，没想到 Selina 突然出现，把情人节献给林俊杰。小酒窝上睫毛，是你最美的记号，我每天睡不着。两人不止合唱，还拿过去破裤糗事开玩笑，让现场笑声连连。我只能说，我确定 JJ 大腿内侧很白皙。先没事，今天特别都有弹性，有加强，特别选这个有弹性的裤子。演唱会惊喜连连，也让歌迷度过难忘的情人节周末夜。你对我多么